有这个嘴巴。哎，看我这超级头！怎么又跑掉了呢？超级头，你是超级头哎！哎，是啊，哎，是啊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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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马杀鸡！多旋转！这是什么旋转？反过来转。这是超级香肠嘴。这样是什么？爷，口水又滴下来了啦！哎呦，滴口水！你怎么一直滴口水呀？你看，看到美女了吗？看。这个是什么？那你看看这边写什么？无信义。不是呀、啊。这里写可爱一般无信义呀、啊。不是，你看这个这么多，你看，这是野餐大碗吃饭啊，懂了？乱说。你都乱说。没有，我也不会念那个，没有看不懂字。他写。竹远去，校学派成千。那你念给我听。千层派学校去远足。School bus。还有。还有，远足要准备什么？人。第一个要准备水壶和点心。第二，不准带宠物。第三，跟着老师走。哦，这个是老师。啊！你口水又喷出来了。这是老师。这个是老师哦。哪一个啊？这一个、哦。然后注意安全。不要被大野狼吃掉。真的哈、哦。嗯，因为。坏人要跟着老师走。那老师长这样，老师怎么长得很像大野狼？啊，他是欧老师吗？还有翻页，空空。翻哪一页？翻哦页。翻哪一页？这页。翻哦页。哦，这个是小书啊、哦。小书太大了吧。小书戴一个红色的帽子。今年的远足有点不一样，因为前几天来了一个又高又大的新同学。这个新同学就是恐龙剑龙。剑龙，哇，好大哦，剑龙耶。他说：“大家好。”他说：“大家好。”然后大家说：“哇！”我起了，你看看啊。对啊，他说：“大家好啊。”然后同学：“哇，好大的同学哦。”还有，还有，要是让剑龙坐上娃娃车，老师就废了。好大一番功夫，还有剑龙要带那么多点心，就有一大卡车了，要用一个大卡车才可以载他的点心，很大一个耶。